快看，这是行车记录仪拍下的真实画面。一架飞机刚从机场起飞，机头便鬼使神差的大幅度上扬，机组感觉大事不妙，迅速对飞机做了抢救措施。无奈所有的操作都已是杯水车薪。接下来飞机跟中了斜似的垂直下坠，重重的砸在地面，并发生爆炸。机上7名机组全部遇难。该次事件就是米国国家航空102号班机空难。而坠毁地位于当时非常敏感的阿富汗，越来越多的网传消息表示，这架飞机很有可能是塔利班将它给干下来的。而塔利班也迅速站出来回应，希望网民能够自信一点，把可能去掉，因为这件事情就是我们干的，且表示愿意为这件事情负责。一时间，米国调查组有点懵逼，这就好比张三的老婆怀上了别人的宝宝，而这时候张三的死对头却站出来说我对这件事情负责，这个负责显然存在很多疑点。那么该次空难事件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这跟那位主动站出来的背锅侠有没有关系呢？2013年4月29日，一架波音747的货机正在阿富汗巴格拉姆空军基地等待起飞。在前些年战争期间，米国曾在阿富汗修了50多个军事基地，而今天这个机场便是其中之一。10多年的战争让米国决定缩减规模，于是将一些人和装备撤回米国，而这架飞机上装的正是米军使用过的5辆装甲车，总重量达到了94吨。下午3点25分，102号班机在延误1小时后终于起飞。这趟旅程将由副驾驶直飞，整个货机上除了副驾驶外，还有3名机长、1名装卸长、2名技术员，共计7人，他们都是米国人。很快飞机到达起飞速度，但飞机刚刚离地，机头便大幅度向上扬起。机长见状赶紧吼道：“你快把机头压下去！”但副驾驶使出了吃奶的劲，飞机姿态却无任何改变。机长见状，立刻接过飞机控制权，并进行紧急程序。但无奈，即使是技术非常哇塞的机长，但还是没能将飞机改平。最终，飞机坠毁于巴格拉姆机场附近。前面我们提到，事故过后，塔利班主动背锅，但米国来的调查员显然智商稍高，他们很清楚这起事件不可能是这伙人干的。黑匣子是找到了，但数据提取可能需要好几天。这段时间，他们便紧锣密布地收集飞机残骸。与此同时，网上一则行车记录仪引起了调查员的注意。该条视频清晰无码，可以完全的看到整个飞机的坠毁过程。从这个姿态看来，飞机的货物极有可能发生了移位才导致的失速。据调查，当时102号班机上有5辆装甲车，按照程序，他们会先将装甲车固定在货物托盘上，接着再用绳索把它牢牢地系在飞机里。由于当时的装卸主管是大姑娘上花轿，头一回装甲车，于是她只能摸着石头过河。但所有的操作都是严格按照航空公司规定在做，这一点似乎找不出任何毛病。看来想知道答案，还要等到黑匣子数据。可遗憾的是，2个黑匣子竟都在飞机坠毁前失效了，这让调查员有点抓狂。于是他们只能收听飞机起飞前的录音。果然，在装卸期间，调查员找到了重要线索。当时的装卸主管拿着一根断掉的尼龙绳找到机长，称固定货物的绳子松了，问其该如何处理。机长告诉他，将绳子重新勒紧点，断掉的换上一根，不就解决了吗？装卸主管一听，感觉听君一席话，胜听一席话，于是按照机长的要求做了。虽然这样的做法符合规定，但调查员却察觉到了一丝异样，绳子松了，甚至断了。这再一次让湿湿的矛头对准了货物移动。于是他们对飞机残骸进行仔细核查，结果发现一个惊人的证据：他们在机舱后压力板上发现有很多轮胎印，这证明当时的装甲车确实移动到了尾部，并与后压力板发生了碰撞。而这个撞击不仅让飞机重心偏移，甚至还将2个黑匣子一起给撞停。随着这条线索，他们顺藤摸瓜，又发现控制飞机升降舵的2号液压管被撞断，控制飞机俯仰的制动螺杆也被损坏。种种迹象表明，当时重达15吨的装甲车撞击飞机尾部，让整个飞机各项组件发生损坏。此时的调查员可以肯定，该次空难造成的原因就是货物移位。那这时候又有一个新的问题来了，飞机并没有超载，装货也是完全符合航空公司的手册，那为什么货物还会发生移位呢？为了搞清楚这个问题，调查员将飞机载重量等数据传给了波音公司，波音也对此做出了精确的计算，发现当时102号班机上用的绳索数量根本不足以支撑如此庞大的装甲车。原来横着绑和竖着绑，绳子所能捆住的负荷是完全不同的。当时他们捆绑装甲车时的角度为45度，这种情况下需要比装卸员用的绳子多上1倍，才能将这些装甲车给固定住。然而航空公司的手册上并未提及这个问题，第一次装甲车的装货员更为不懂，他们认为只要将绳子拉紧，并按照航空公司规定的重量与绳索数量比，就能确保货物能够稳如泰山。然而他们却错了，这种情况下，飞机刚一起飞，绳索就承受不了压力，直接断裂，之后撞向飞机后挡板，
并让飞机各个组件彻底损坏，最终导致这次惨痛的空难事件发生。